作为这个马上过生日的你来说，我就给你一个这样的生日祝福吧。嗯，好吧，希望你早日找到真爱啊，走在我的前面啊，五年内臣妾做不到。宝哥，12月26号也是你的生日，好吧，我把对他的这个祝福也同样送给你啊，希望你早日找到真爱啊，然后一定要在五年内把自己的终身大事给办了啊，五年不要在那个时候再来找我，我也会加油的，好吗？五年以后我们俩出游肯定是四个人啊，当然可能还有他，那就是六个人，好吧？